中航母最多装备24架舰载机，每却可装备90架。不仅因排水量，航母的作战能力非常强大。比如说，美国正是因为拥有11艘航母舰队，才能让他们的海军称霸全球。而我国对于航母也非常的重视。自从辽宁舰正式装备以后，就开始了001A 和002的建造工作当中。而且我国第一艘国产航母已经成功的进行了3次海试，距离正式服役的时间已经很近了。不过不得不承认的是，受于技术的限制，我国航母的排水量都不是很大，这限制了舰载机的装备。美国的航母都是10万吨级，比如说他们的尼米兹主要装备的舰载机是大黄蜂 FA-18CD 和超级大黄蜂 FA-18EF， 在正常情况下可以装备75架舰载机，如果战事紧急的话，甚至可以装备到90架。在这一点上，我国的表现相对就比较差。辽宁舰的排水量只有6万吨，装备的主要战机为歼15飞鲨战机，最多可装载24架。不过尽管如此，也有很多人都比较疑惑，尽管辽宁舰的排水量相对较小，但是可装载的飞机数量也实在是太少了。这是因为歼15本身就是一款重型战机，而美军所装备的 FA-18CD 以及 FA-18EF 体型都比较小一些，自然装备的数量也会比较多一些。